付小 Q。柠檬，小心他的撕咬！柠檬，快闪开！柠檬，小心！柠檬，该我们表演了！柠檬，闪光冲击！柠檬。海盗木乃伊拿手招数是埋伏，可化解所有攻击。不是吧，小 Q？ Q！ 但海盗木乃伊自身攻击力低下，威胁不大。打不起还躲不起吗？躲溜呗！叮咚！大家小心啊！不就是个棒棒糖，至于吗？嘿，喂，棒棒糖，快跑！柠檬！啊，快停下！是刚才那条黑河。这是什么 ？QQ， 消弭河，好奇怪的名字。追！可恶，你们这群没有追求的吃货！快呀！有办法了！我苦人可不是好欺负的，聆听我的召唤，出来吧！我已经干掉。这一次可不准打错对象。为什么受伤的总是我？别冲动，别气，我可以解释的。这根树枝用处可大了，你以后拿着它来找我，可以换很多很多的棒棒糖。不用这么感激我，轻点儿。柠檬，快放开它吧！哎呀，柠檬！救了，谢谢你们。以后请叫我铁拳无敌丘比特。什么声音？叮咚。哦，太好了，有船了！老伯伯，能带我们过河吗？嘿，叮咚。洛克，你没事吧？不会是晕船了吧？怎么可能？我是最厉害的魔法师，怎么？小 Q， 快看，厉害的魔法师晕船了！柠檬，没事了。柠檬，老大爷，你怎么停船了？请问，原来是要收船费呀！现在给他船了呗。不用来，你要的太多了吧？抗议，简直就是打钱嘛！你到底想怎样？又不是宠物，干嘛不说话？难道说？都有在敌，恶魔系宠物，战斗力强大，
喜好钱财，千万小心。啊，迪莫、丘比特、小 Q 准备作战。你个没用的家伙，聆听我的召唤，出来吧，恶魔雕！暗指诅咒。笨蛋，你以为躲起来就看不见你了吗？胆小鬼，给我出来！魔岩岩石爆！太过分了，我来教训你。哎呦！啊，丁某，这是色彩拳，丁某，快用失明。丁某，丁某，蓝光冲击。闪光冲击！迪莫，别浪费力气，我们以静制动。将攻击加倍反弹给对手的恐怖技能，这该怎么破解呀？好强大，我们快逃呗，打不过的。往哪儿跑啊？即使再强大，也一定有弱点的。小 Q， 危险！你不是他的对手。小 Q。原来你还有这一招啊！太华丽了，以后也用这招打打我。你以为这就结束了吗？不不不，看起风了。别的本事不说，逃跑绝对一流。别偷懒，赶紧把土给我运走。迪莫，迪莫，丘比特，小 Q， 迪莫，你没事吧？丘比特，小 Q， 行了，赶紧上岸吧。这是什么花呀？好漂亮！冰帽，不听。丘比特，冰帽，你们先上去。这花可真美。冰帽，怎么了，迪莫？冰帽，什么？我可不见了。远古的传说，是否有人去证明沉睡的精灵记忆什么时候苏醒？不要犹豫，鼓起勇气，朝着梦想飞奔而去，伸
从世界的正义魔力在你心里，探险路上跌跌撞撞，告诉自己不能轻易放弃，洛克的魔法伴你左右，希望在等着你。